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，很高兴再次来到我们牧人青草地的单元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主题：我的心跟主耶稣的距离有多少？其实我们常希望我跟耶稣基督是零距离的，是能够直接的侍奉，这是多么一个尊贵的一个事情。但是圣经也常提醒我们，很多时候我们就像以赛亚书里面所警告我们的，这些百姓用嘴唇来尊敬我，但是他们的心却远离我。我真的在马太福音里面、马可福音里面就提到，对法利赛人他们所说的，你们的心就好像以赛亚书里面所说的这种状况。那今天我们在神面前，我们跟耶稣基督的心是怎么样呢？的距离有多长呢？那当然我们会读到玛利亚献香膏的故事。对，今天就要想用这个故事来跟大家分享。当玛利亚把她香膏拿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常思想当场的情况是，所有门徒都不以为然，为什么这么浪费呢？为什么不把它拿来周济穷人呢？但是我们再次来思想，难道耶稣没有跟他们谈过吗？马大跟玛利亚都知道，所有门徒也都知道，耶稣都跟他们谈过他即将去受难的事情。但是他们知道，但是却不以为然，也不认真去想，也觉得根本不可能，甚至门徒直接就拒绝了接受这样的一个事实。但是玛利亚接受了，他跟耶稣学习一件事情，我学习贴近耶稣的心，了解去明白这受难的故事。因为他了解，所以距离就缩短了。很多时候是不是我们不够了解耶稣？第二点，当我们了解之后，我们所说的零距离是什么呢？你要不要在最需要的时候献上你最尊贵的？也许我们都听过这样的故事，就好像君王突然来到你家，说外面下着大雨，要跟你借这个雨伞。那时候也许我们会说，哎，等明天我再拿好一点的雨伞来。但是重点是，一，明天不一定下雨；第二，明天君王就不在这里了，你要做的时候是现在。那如果是可以的话，我就赶快把雨伞说我借你没有问题，然后借什么呢？是破烂的雨伞还是家里面最好的？那时候其实我心里面在想，如果真的知道这是君王的话，我一定把最好的雨伞拿出来借给耶稣，借给我们所谓君王。然后我们会想，啊，如果他不还怎么办？哇，拜托，我的雨伞能够放在总统府里面，能够放在皇宫里面，成为他们的一个纪念，成为一个故事的一个时机，哇，那是我的荣幸啊。哪有说在那边考虑说啊，这个是不是我最好的，还是本来可以拿别的？第三，所谓近距离是什么呢？耶稣在同样这个约翰十二章里面说到，若有人要服侍我，就当跟从我，我在哪里，跟从我的服侍我的也要在那里。这就是一粒麦子的故事，落在土里破碎了，长出更多更多丰富的生命的丰富，也在此近距离。主在哪里，我就要在哪里。所以我蛮羡慕的那个古利奈人西门，当耶稣被十字架力不能胜的时候，古利奈人西门被挑选出来替耶稣被十字架。我觉得我若是有这个机会能够跟耶稣一起同背这个十字架，这个宝血我可以感觉得到就在我的身上，那是何等何等大的一个荣幸。我盼望在生命里面大家也来珍惜今天跟耶稣同走十字架的故事。接下来有这首诗歌，玛利亚的香膏，就是如同今天所读的圣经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今天就是机会把你最好的奉献给神。神在这个当中所顾念的不是你那个香膏有多贵，是今天你跟神发生了关系，神最需要你的时候，你挺身而出说我就在这里，求你差遣我，好不好？我们听这首诗歌，
文群郡主啊，跟燕君来跟大家分享这样的一首诗歌。我主耶稣，你流下眼泪，你对我诉说生命的救赎，不久将发生。玛利亚的香膏一直是我们觉得最美的一个侍奉，普天下所有传福音的人都要纪念这样的一件事情，因为在十字架的故事里面，他成为背起十字架的跟从主耶稣基督一个最美丽的见证。盼望在我们生命里面，我能够为主摆上什么呢？神不会跟我们要很多东西，神他希望我们生命身上有的，现在有的，就能够为主摆上。其实就好像那个雨伞，如果你不要，别人很容易就拿出来，但是今天你愿意拿出来，在生命里面就是永恒的纪念跟故事，这是很宝贵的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你说万物的结局已经尽了，你提醒我们能够确实彼此相爱，警醒祷告，好让我们在需要的时候，最重要的关键能够寻求，能够抓住应许，就如你所说的，当趁还相近的时候，可寻求的时候就赶快寻求你，能够在生命里面成就神你的美意。让我们今天活着，不管我们年轻，不管我们年长，我们总是在你面前站立，说在圣殿里面我们成就神宝贵的器皿。我们时间也好，我们体力也好，我们一切所拥有的也好，我们摆上，把自己摆上，我们并没有缺乏，我们不会失落，反而我们看到我们生命的容量比以前更大了。这就是我们的故事，我们希望我们的故事也跟圣经所的故事一样，有一天都在新耶路撒冷里面成为美丽的传颂。献上感恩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